把心情哼成歌，织好的屋顶照亮一个梦境。睡梦中被叫醒，我还是不确定，怎会有动人旋律在对面的屋顶？我悄悄关上门，带着希望上去，原来是我梦里常出现的那个人。那个人不就是我梦里那模糊的人？我们有同样的默契，用天线排成爱你的形状。在屋顶唱着你的歌，你和我爱的人，让星星变成最浪漫的夜晚，拥抱这时刻，这一分一秒，全都停止，爱开始纠结。屋顶唱着你的歌，你和我爱的人，将泛黄的夜献给最孤独的夜，拥抱这时刻，这一分一秒，全都停止，爱开始纠结，梦有你而美。哎呦，天哪！哎，真的是太棒了。我觉得这种画面上看起来就是金童玉女在唱歌，真的很赏心悦目的一个表演。然后也抓到了所谓的这个对唱歌，因为对唱一定要有互动，所以他们的眼神、他们的肢体就要有互动的情形，所以这部分真的很厉害。